监狱里来了一位新囚犯，你看他一身腱子肉，八块腹肌，2条人鱼线，各种纹身应有尽有，一看就是个超级狠人。可狱警根本不会惯着他，上来就是高压水枪一顿照顾。本以为这样就可以结束，没曾想又甩了一盒爽身份，这也让男人永远铭记。随后被安排进专属宿舍，然而胖子却不知死活，竟猥琐地送了一个飞吻，而上铺那个更是眯起了眼睛，想要给新人接风洗尘。可他们根本不知道，这位爷不是他们惹得起的。随着一声连续的打斗，狱警脸上挂满了嘲笑，于是又假装好奇的返回，竟看见胖子等人倒地不起。这时男人却无畏地转头，瞬间让狱警感到恐惧。原来这是一所人鬼皆惧的重刑监狱，并且这里所有被关押的人都是手上带有几十条人命，甚至个个身怀绝技。男人第一天来食堂吃早饭，一个光头却来到他的桌前，旁边2人却慌忙离开，本以为有什么事找他，突然光头又站起身来，并向他碗里吐了一口唾沫。这时男人忍了，毕竟自己刚来不想惹麻烦。突然身后又上来一个狠人，而事实并非如男人所说，当时男人刚下班回家，妻子就给了男人最真诚的爱，并且他将1天的薪水全部上交，然后就上楼逗孩子玩耍。可当他再次下楼，竟看见妻子倒地不起，突然一个转头就被神秘人迷晕。等他再次醒来时，不仅手上拿着一把菜刀，就连妻子也被人杀害。然而身后的人依旧不停嘲讽男人，这让男人忍无可忍，拿起餐盘猛地一把砸去，狠狠砸向对方的大脸，不巧却被光头偷袭。很快狱警就控制了局面，这时男人并没有做出无谓的抵抗，反而那个找事的人竟已经被打得狂吐鲜血。随后狱警告诉男人惹上大麻烦了，因为刚刚那个被打的男人就是监狱里最大黑帮光头会。可男人依旧不想搭理狱警，这让狱警显得十分尴尬。紧接着男人的打架行为竟被狱长看得一清二楚，殊不知这个典狱长更是狠人，他找男人来并不只是为了追究打架，而是有其他更重要的目的。由于男人曾是一名超级赛车手，典狱长便想利用男人来延续监狱内定期举办的死亡飞车比赛，而这种比赛充满了暴力和侮辱。由于他们利用直播的形式，让整个监狱获得更加高额的收益。可就在上一场比赛中，头号车手弗兰克意外车毁人亡，但是没有人知道他已经凉了，因为早年的弗兰克因车祸毁容，所以一直都是戴着面具，这也导致很多人都不知道他的容貌。此时典狱长选中了男人代替，可男人并不想拿生命为他赚钱。然而典狱长表示，只要赢下5场比赛就可以重获自由，而死去的弗兰克已经赢了4场，只要男人再为弗兰克赢下1场比赛，就能离开监狱重获自由。显然男人渴望离开这地狱之城，因为他还要出去给妻子报仇，于是答应了典狱长的邀请。随后典狱长把他带到弗兰克的车间，并把男人交给了所谓的教练。很快教练带他看了最新打造的战车，最新改造福特野马，不仅搭载最快5.4升 V8 引擎，甚至还拥有竞赛超级增压器，瞬间爆发出850匹马力，妥妥的陆地领航者。他们还安装了250匹马力的氮气装置，整车配备顶尖福耀玻璃，甚至车尾安装了6英尺厚实心钢板。不仅如此，他们还在车头安装了2挺蓝火加特林，可谓是整个赛车界的天花板。由于还有1周就要开赛，并且分3场3天进行，前2场的目的就是尽可能干掉对手，并且要保证自己活着到达终点，而最后1场拼的就是速度。然而他的其他对手都不容小觑，首先就是美籍华人14K，并且是唯一一个拿到麻省理工学位的男人，其次就是大师级车手死神格林，但他心里属实有点变态，再次就是兄弟会成员派陈高，在赛道上连杀9个人，并且在食堂闹事的就是此人。最关键的人物就是黑人帮老大，绰号大炮乔伊，他不仅有技术，还有最强大脑，也是弗兰克最有力的竞争对手，没有之一。当时也是他把弗兰克轰上了天，但他不知道弗兰克已经凉凉。还不等他们多聊，一辆黑色厢型车开进了操场，并且下车的囚犯都带着 GPS 手环，突然让男人想起妻子遇害的当晚，凶手离开前做了个开枪手势，手腕上戴着同样的 GPS 手环，这也让男人开始怀疑监狱的所有行为，并且发誓要尽快找出凶手，来祭奠冤死的亡妻。时间过得很快，就迎来了比赛第1阶段。此时典狱长亲自为男人戴上弗兰克那标志性的死亡戒指，随着弗兰克缓缓走出牢房，这也引起了囚犯们的欢呼，因为弗兰克是他们的精神支柱。可令他们不知道的是，面具下已经另有其人。很快男人走进赛道，其他车手也一一就位进入车内。此刻狱警给男人打开手铐，就此他不再是自己，而是人们心中信仰的车手弗兰克。片刻间狱驶入一辆大巴车，随着女狱警的下车，紧随其后的便是身材哇塞的女囚犯。他们不是来此观战群众，而是专为车手准备的领航员，只要他们一出场，所有囚犯们都会热血沸腾。其中穿黑衣服的女囚犯就是弗兰克的专属领航人凯斯。随着凯斯以优美的动作进入车内，男人便礼貌地向他打起招呼。果然一听声音他就知道，眼前的男人并不是真正的弗兰克。此时反光车门刚关上，男人便摘下面具，这也让凯斯看得目瞪口呆。明显男人就是好莱坞影帝郭大妈，同时也让男人十分无语，竟这么快就被取了外号。此刻典狱长坐镇指挥室，随着他的一声令下，死亡飞车进入全球直播。此刻赛场内9辆装甲赛车蓄势待发，随着绿灯亮起，所有赛车犹如炮弹一般飞驰而出。
整个赛场都是轮胎摩擦声，甚至还有巨大引擎的轰鸣声。然而车手们却疯狂撞击，即使男人车技了得，也无法阻挡如此暴力的死闘竞赛。在其他车手的不断撞击下，很快就从首位变成垫底。这时旁边的凯斯起到作用，他让男人向左边推进，冲进旁边的封闭道路进行加速，瞬间再次回到领先车位。可紧跟的乔伊根本不服。等赛车全部进入工厂后，乔伊开始对男人不断撞击，还好男人稳住了车身，依旧保持领先地位。但是乔伊仍然不想就此放过弗兰克，他再次向弗兰克撞去，因为在他的字典里，只有打败最大对手弗兰克才是他人生最大的目标。可男人也不是吃素的，既然你想玩，那就和你硬刚到底。此时教练组提醒男人，乔伊爆改的车就是专门针对男人，如果一直与他硬刚，必将提前导致整车提前退赛。同时凯斯奉劝男人要理智，于是男人一个急转开进捷径，由于此路只能一车同行，这也使男人成功避开了锋芒。随着9辆车的不断追逐，他们很快进入第2圈。此时典狱长一声令下，赛道里的各种按钮同时激活，只要车轮碾过便可激活相应按钮。宝剑代表火力，护盾代表汽油弹和油烟。男人表示自己看过这个比赛，自信地从宝剑上压过。此时凯斯告诫男人，必须要让整车的4轮压过才能出发。明显男人错过了一次最佳机会。此时乔伊第一个拿到宝剑，立马开启了疯狂输出，对着自己前方车辆不断扫射。可不曾想，典狱长接下令激活骷髅头，这是赛道上的必杀技，谁先碾压谁先倒霉。显然赛事开始变得更加恐怖刺激。随着第一位车手的灭亡，其他车手更加紧锣密鼓找按钮。此时乔伊开始猎杀四方，火力全开扫射阻挡了车辆，死神抢到护盾激活装置，立刻释放润滑油喷射。此时乔伊躲避不及，导致整个车辆原地打滑，这也让乔伊愤怒不已，破口大骂。正当死神笑得合不拢嘴时，前车趁机抛洒钢钉，同时也刺破了死神的后轮。殊不知高速行驶的汽车爆胎是最致命的交通事故。紧接着汽车完全不受控制，连车带人瞬间翻滚数十圈。此刻14K 抓住机会，直接向其发射一枚火箭弹，彻底将死神送上西天。不愧是我们的最大恶人，总是表现得那么勇猛。此时赛场淘汰2人，这也促使收视率直线飙升，同时也让典狱长露出久违的笑容。然而比赛依旧照常，此刻的男人一直处于被动挨打，好不容易拿下宝剑按钮，却遇到子弹卡壳。没成想凯斯突然解开安全带，并且直接爬出车窗，试图想用扳手打掉卡克的子弹。明显他这种行为就是在抱着棺材板跳舞。突然后车领航员也钻出车厢，调转手中的枪口对准凯斯。同时男人也发现了状况，只好借助中间车辆掩护凯斯。此时乔伊再次回到比赛，同时也加入攻击弗兰克的行列。恰巧凯斯及时修复加特林，如此勇猛的表现也得到了男人的极度认可。随着比赛的继续进行，男人也成功抢到护盾按钮，他果断按下护盾键，可意外之神再次降临，既是烟雾弹和滑油都没安装到位，这也让男人的车吃了不少亏。此时的战斗越发激烈，男人车后钢板很难抵抗子弹，教练建议保持有生力量，可男人不会轻易放弃，命令凯斯坐上自己大腿上，这也让凯斯一脸懵逼，但还是按男人的意思照做。紧接着拉开副驾弹射，利用副驾驶的弹射将汽油弹弹出，随着汽油弹的掉落，刚好击中后车引擎盖。关键时刻凯斯抓住机会，打开天窗将点烟器扔向后车，瞬间就燃爆整个车身。此刻车辆完全不受控制，最终被乔伊送他上了西天。如此劲爆的场面让典狱长很是满意，但乔伊依旧紧随其后。为了躲避乔伊，男人加速开向旁边车的侧面。此时派陈高向他比了个开枪手势，这让男人想起杀妻凶手当时也做了同一个动作。由于男人的分心，乔伊驾驶巨无霸撞向男人，这也导致男人的车辆无法行驶。同时第一阶段的比赛也就此落幕。此时比赛还剩6名车手，这也预示着第2阶段比赛更加精彩。随后男人开着战车回到车间，由于距离下一场比赛还有16个小时，这也促使所有人必须加班加点修复车辆。当技工检查车辆时发现赛车的喷油系统正常，难道是被凯斯做了手脚？此时男人并不在乎比赛，而更想亲手解决眼前的杀妻仇人。由于男人现在是弗兰克的身份，所以被狱警拦了下来。随后他来到典狱长办公室，并告知自己入狱肯定是典狱长的安排，为的就是顶替车手弗兰克。于是男人决定退出比赛，可典狱长丝毫不感到畏惧，甚至吩咐狱警解开男人的手铐，并且让其他人退出办公室。等其他人全部离开，典狱长便从文件夹拿出照片，并示意给男人细看，表示男人的女儿已经有人收养。显然这是典狱长的威胁。愤怒的男人慢慢靠近典狱长，殊不知典狱长根本不害怕，因为他下面的猎枪对准了男人，只要男人有任何动作，他都可以当场解决男人。看着典狱长胸有成竹的眼神，男人也没有被愤怒冲昏头脑，而是简单拿走女儿的照片，并承诺自己会继续比赛。殊不知男人已经开始筹备更加周密的逃亡计划。于是晚上他独自跟踪派陈高，不料反被对方小弟偷袭，并被壮汉锁住脖子，这也让派陈高发现，抡起拳头就是一拳。眼看男人依旧不服，他再次向男人挥去重拳。
这让男人更加去信自己的猜测。然而派陈高又拿来一把大管钳，正当他准备痛下杀手，却被团队的维修工伸手解围。男人也趁机捡起一块碎钢板，一把扎进壮汉的大腿。挣脱束缚的男人犹如野兽，抡起旁边的灭火器就是一锤。另一个小弟还想帮忙，却被男人揍得不轻。此刻派陈高还想还击，但他根本不是男人的对手，一把甩向旁边迫降。眼看自己难逃此劫，本想拼命逃跑，却又被男人再次甩来甩去。此时男人拿起排气管准备终结，男人这才说出了事情。原来在男人下班的当天，他被狱警亲自带到他家行凶，杀妻之仇不得不报，于是抡起排气管。很快，第二阶段比赛如期进行。因为观众期盼弗兰克赢下比赛，并且重获自由，但誓死对头乔伊并不这么想。然而此时的男人无心比赛，他今天的目标就是干掉仇人。没曾想逃过一劫的派陈高，竟再次做出那个作死的动作。随着车手们陆续上车，比赛也再次开启。男人并没有急着出发，而是选择了成为最后一个，这让教练也感到奇怪。殊不知男人却在和凯斯谈话，他怀疑弗兰克的死与凯斯有关，于是利用副驾驶的弹射装置威逼凯斯说出真相。显然这个办法确实管用。凯斯之所以做出谋害弗兰克，都是因为典狱长答应自己，只要弗兰克输掉比赛，他便可以让凯斯重获自由身。但他没有想要谋害弗兰克，而典狱长的目的只想留住弗兰克，同时也让男人明白典狱长不会就此放过自己。于是他加速重回赛道，并打开氮气加速阀门，以最快的速度追上前面的车队。并将最终目标指向典狱长，然后用一个漂亮漂移将行驶中的乔伊逼停。随即再次加速赶上派陈高，因为他要立刻解决此人。刚开始派陈高还想挣扎，殊不知自己死期将至。此时前面出现宝剑和护盾，凯斯建议男人激活护盾，但男人却要先激活宝剑，然后拉起手刹原地掉头倒车行驶，正面硬刚派陈高，枪管狠狠对准气挡风玻璃不断射击。同时他又激活防御系统，再一个掉头改变行驶方向，释放烟雾阻碍派陈高的视线。随着车辆不断高速行驶，男人一个小变向，派陈高正好撞上水泥墩。汽车翻滚数圈落地，男人立即将停住，等其他车辆全部驶过，他便倒车将派陈高撞倒，然后悠然下车，抓住他的脑袋用力一拧，随即看向高处的摄像头，同时也是向高处的典狱长发起挑战。此时典狱长也不甘示弱，立即下令释放敢死队。那辆号称无畏舰的巨无霸战车刚驶进赛道，无畏舰就开启全方位扫射，并且无数导弹同时发射，很快就摧毁了数辆无辜战车。眼看此战车所向披靡，没有任何办法可以抵制，只能期盼收视率提高后，监狱会将其召回。但这都只是赛车手们的期盼，因为典狱长根本没有召回的打算。这波超级流量他吃定了。紧接着无畏舰抛洒钢钉铁链，并且火力更加狂妄，打爆14K的后车轮胎，导致他的车辆不受控制，最终钻进陷阱，汽车死死被铁链缠绕，然后一根粗大的炮管对准14K，眼看自己挣脱无望，只能接受最后的审判。9个车手灭掉7个，就剩下男人和乔伊2辆战车。为了尽快解决超级战车无畏舰，男人果断要求技工连接通讯，并与乔伊对话。他邀请乔伊一起玩一场攻守游戏。此时乔伊也明白形势的严峻，毅然决然地答应男人的请求。随后两车一左一右，分别开向无畏舰两侧，冒着被火燃烧的危险，加速超车开至前方，并盘行驶激活骷髅头。很快地砖快速升起，无畏舰不偏不倚地撞了上去，强大的惯性将巨无霸连根拔起。第二阶段就此圆满结束，这也令典狱长气愤不已。两人同时走在一片欢呼声中，乔伊第一次感受到荣誉，当然也少不了旁边的弗兰克，同时也为两人未来合作奠定基础。此时典狱长再次萌生杀心，他要干掉男人，继续找人假冒弗兰克创造奇迹。在第3阶段开赛前，他将所有犯人召集到操场，开启赛前的动员大会，却暗地里安排狱警潜入到车间安装炸弹。等他们再次回到车间，教练则给男人看了直播回放，竟发现撞车的广告牌后面就是连接监狱的唯一桥梁。还不等教练解释，男人就已经心领神会，立马吩咐技工加装更多储备燃油，然后独自来到黑人帮车间，找到乔伊商量后续比赛对策。很快第3阶段再次开启，而这次不同的是，乔伊的车顶安装了数枚火箭弹，似乎要将弗兰克就地解决。另一边典狱长来到牢房，假装拿出一张释放令，并好心让男人拿下比赛获得自由，甚至让凯斯在比赛结束前强烈诅咒男人获得胜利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凯斯早已被男人策反，殊不知男人的逃亡计划即将展开。随着悬挂信号灯的亮起，2辆战车一触即发。
本该是男人率先抢到的宝剑按钮，却被狱警关闭，交给了后面的乔伊。此刻乔伊毫不吝啬手中的子弹，立马对男人疯狂扫射。眼看前面出现护盾，却依旧被狱警作弊，这样导致男人的战车成为摆设。此时乔伊并不急着超车，而是紧随其后疯狂输出。然而车辆再硬，也顶不住乔伊的疯狂射击，这也促使男人不得不开向侧道。可乔伊依旧抓住不放，眼看前方就是广告牌，乔伊立即按下导弹按钮，直接发出数枚火箭弹。随着剧烈的爆炸声，两辆战车一前一后开进火焰，他们就这么轻松地逃出监狱。但典狱长刚反应，他们已经进入沿海桥梁，殊不知收视率已达7000万人在线。典狱长此时丢不起这人，立马下令关闭直播，并派出警车围追堵截，然后抢过狱警手中的遥控器，亲手炸死这个反骨仔。Somebody's mad right now. Nobody fucks with my car. 果然气得典狱长直跺脚，立即派遣直升机前往阻拦。眼看警车越来越靠近，男人立马拉起操纵杆，丢出尾箱的炸弹。成功阻断了警车的追逐，随即冲出最后一道关卡。紧接着直升机快速赶来，男人知道目标是自己，于是决定两车分道扬镳，吸引警察追逐自己。此刻男人驾驶战车不断周旋，本以为会无路可逃，实则早已计划好逃跑方案。由于凯斯已经获得释放令，过了今晚他就能大摇大摆走出监狱，便接管方向盘，让男人趁机跳出车内逃离。很快直升机逼停战车，凯斯也一个甩尾将车停住，并戴着面具爬上车顶。殊不知此刻男人带着乔伊逃之夭夭。此时乔伊唯一的遗憾就是没能亲手斩杀典狱长，可男人却有不同的看法，因为他给典狱长准备了一个礼物。就在典狱长打开礼盒时， I love this game.